情，比如说这个这个 I love you 这中间有没有，它会有多余的空白。那如果说你要把它删除的话，就可以用这个 trim 这个函数哈、哦。那我们来试一下哈、哦，你就找到一个那个打一个 tr 好、哦、tr， 那这个地方的话，它就会跳到这个地方，记得用切换到那个中文模式 tr， 然后 i m 这一个哈、哦，然后呢按确定之后，那我指向什么？指向这个我需要删除的这一个哈、哦，比如中华民国，按一个确定，确定之后的话呢，那它结果就出来了。好，那往下填满。那各位可以发现有没有，这个在英文的部分没有问题。为什么？英文每个字中间一定会加一个空白，对不对？这个 Sony 这没有了哈、哦、，Hinet 这个中间会加一个空白。那不过呢，中华民国跟远传电信、哦、你会发现中文就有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中文跟中文字中间需不需要加一个空白？不用啊。那可是这个 trim 这个函数它就一定会加空白。所以如果你用在中文上面，假如你今天呢用这个函数不行，你希望怎么样呢？把里面所有的空白通通帮我删掉，以后你只要看到空白自动帮我把它删除掉。那、啊、有没有这样的函数呢？其实、哦、我们点旁边一下，如果说这个插入函数里面呢、哦、当然我现在讲的是里面这个有的范例。那如果说我不知道说哪一个函数，因为这里函数、哦、从上到下从 A 到 Z、哦、排列下来总共有256个函数这么多，所以你每一个函数呢，你不可能都去记它怎么用，而是说你要学习怎么样，怎么去操作，怎么去使用函数。即便你没有用过，你也可以把这个功能做出来。那上面各位可以看到，在插入函数里面呢，上方有个什么搜寻函数。如果我今天呢，我不知道说用哪一个函数，那你可以用什么呢？用搜寻。比如说我希望一个功能就是取代，取代什么呢？把那个空白的取代成没有，所以我需要用取代。所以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哦，在搜寻的地方搜寻什么？搜寻有没有那个有没有那个函数里面它具有取代功能的函数。如果有的话，请你帮我找出来。你就按一个什么开始取代，然后开始，那你会发现呢，底下就会自动怎么样呢？帮我秀出很多的什么呢？相关的建议采用有没有？这边有个建议采用的一个函数，那其中里面有一个哈，有一个是这个叫什么 substitute 的这个会比较适合哦，因为之前我刚好 try 了一下，发现哎这个会比这个用 trim 来的更方便。那里面它怎么用哈？其实我们姑且我们点它一下按确定，记得是 substitute 这个。按一个确定，确定之后的话呢，那它怎么使用呢？首先的话呢，它会有一个四个参数，四个格子。那第一个格子我就把什么呢？中华民国这个给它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是说呢 ，order text，order text 就是你要取代的这个字串。那我要取代的是空白，那空白在这里怎么表示呢？记得哦，一个双引号，按一个什么空白键，再一个双引号，这样就表示什么？空白的意思，我要把空白取代成什么？取代成没有，没有的话怎么表示呢？两个双引号就是没有、哦、所以这个地方要特别注意啊，空白没有，所以呢你把空白取代成没有就是这样的表示方式。那第四个参数呢是可有可无，你可以不需要加没关系。所以基本上呢，如果你是用 substitute 这个函数的话呢，你只要三个参数就可以。那最后做出来就类似像这样，中华民国 ，OK， 好，按确定之后的话，那各位可以看到最后的结果呢，就会是把所有的空白通通清掉。那你往下填满，那各位可以看到，它有个缺点，就是哈、哦，不像 trim 是，如果英文的话，它会把空白保留，那你会发现全部它只要是空白，通通把它吃掉了，啊、哦，所以如果你用在中文的话，你可以用这个函数来做哈、哦、练习 ，OK？ 那这个部分我想各位试试看，啊、哦，记得就是如果你不知道哪个函数具有取代功能的话，你可以搜寻一下取代，好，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哈。哦